老板，你好，我给10万块钱现金你，你扫微信给我吧。我想换微信的钱，怎么那么多现金？别人换给我的，然后我不想要这么多，我想要微信，你换给我吧。那我微信我要手续费啊。那我给点手续费你嘛，给2000块钱你。可以啊。2000啊，来。我扫9万8给你了。行，来扫这个。等一下，我看一下你的钱。哎，你不用看啦，都是真的，你看嘛，都有银行封条什么的。我拆开看一下。哎，不要拆嘛。不拆，我怎么知道里面外面看起来是真的，里面我假的吧？应该。怎么可能？这是银行，你看全部都有封条，有盖印的。那你不拆我就换不了。哎呀，老板你就换一下嘛，帮忙嘛。里面万一是假的，我不是亏大了？不会有假的。那我哪里知道？那你这里还有10万。是啊，这里还有10万。你这个钱肯定是假的，这种套路我早就见过了，你拿走。哎呀，那个老板真的是不帮就不帮，还要说。